有什么东西可以研究？这个卖多少钱？1000。公出，500能卖吗？公太出了，行吗？给500。放。哎呦我，自己留的，我就有点激动了啊！便宜啊，年纪也不错啊。这个呢？这两个还能去？这一对的话是3000的。3000呢？那个东西没有漏。这个呢？金源地方。这颗给500行吗？有漏吗？想不想放？这正好是1000行吧。这里还是最便宜的，像这仨来的都高了。这个虎牙呢？这个虎牙也给500，那来呗。也给500。就那个500我给他出。不放啊？看看能买我买点。来，这两个拿啊。小火绒啊，老的黄杨木的。这里面还有火石是吧？这里还有火石呢，还有打火石呢，这里还有火石呢。过去的打火机啊，太先进了啊！黄杨木的小茄子，200块钱多，100年了。我操，真便宜，240了。打火机，古代打火机一套，带火石的，带火绒的，全都带。你看《盗墓笔记》里面拿这玩意儿就是打火，这东西比打火机厉害。感谢我谢哥来。黄杨木的啊，你把它掏出来，就用那个当小手把件都够。这一套真便宜，就我在四川的时候我看着过，就这一个杯，我当时给他500没卖我，就这一套给他500没卖我啊。这个一套啊500没卖我啊，全套的竹子它不烫手啊，这一套啊连碟全都拿走了，才450啊。才550，真便宜，就这一个就卖到4、300了，5、6、7的啊，50年代。国外，这是个盖子哈，什么上的盖子？香炉盖。开个木头桶太漂亮。卖多少钱呢？香炉盖？得1800。得是那种鬼式炉啊，1800纯银的多少克？160。老板，再给你多少钱？1800哈，160克，给500卖吧，500。这个呢？这卖多少钱？新工啊，700，小年份吧，不能说新工，有点年份，给300，有点年份，行吧？干这个了，纯手工雕的，来350，纯手工雕的黄花梨啊，应该是老料新工啊，几十年的工，350，来，这个是铜制的，能上姐，几十年，我700出过了，没看着啊，西巴。配出昨天那筐小碟子哈，绝子，就一个就值500，我就告诉你吧。把那个图给我截过来，4000，老炉子啊，老板，晚清民国的，卖多少钱呢？手头还行。给1000。不行啊，不行，3000都给过了哥，3000多人，我给1200。老炉子啊，给1200。这个呢，鲜肉龙。没啥年份，啊，给300，不行，这输不了，400，输不了，500，不行，小年份，给500啊，老板这是550行不行？不行，哥那整不了，550，没600，再加100，来吧，来650来，哪位大哥来650？敢来呀吧，小年份的，哎，他不卖我，抢不来，他不卖我。